黎明将院16位的院生20号上午来到花莲市公所报佳音，带来一首一首的经典圣诞舞蹈，公所同仁也都跟着旋律打起拍子，让现场充满浓浓的节气气氛。市长吴嘉贤也制着糖果给每一位小朋友，祝他们圣诞快乐。一群人穿着圣诞装扮，自备音响，在20号上午前往了花莲市公所。他们是黎明教养院的院生，即使肢体动作有些吃力，但16位院生还是努力将动作做好，一连跳了两首经典圣诞曲目，向公所同仁们报佳音。对，我们都会在前夕就会去各个机关、各单位，然后去报佳音，这样就让大家就可以传递我们的爱，这样子不会说都在机构里面这样子，也可以跟一般人一样，就是可以让他们知道说，哦，原来外面的世界其实是这么美好的。在表演结束后，市长魏嘉贤和主任秘书欧美华两人也发送糖果、饼干给每一位院生，祝福他们耶诞快乐。那今天非常欢迎哈黎明教养院的孩子来到花莲市公所的广场来做报佳音。那我们很多同仁跟一些民众都非常的惊喜。我们可以看到，孩子哈能够做一些表演，真的已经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情。那又唱唱跳跳，其实带给大家很多的一个欢乐的氛围。那我们希望有更多人能够关注到我们花莲县境内的各个社福团体，尤其是在这两年哈疫情期间造成很多社福团体的募款不易，那也恳请大家如果有多余的力量，可以来伸出援手协助这些社福团体，协助这些需要被帮助的孩子，让黎明教养院能够持续的经营下去，还有更多花莲县境内的社福团体能够继续经营下去。市长魏嘉贤也感谢黎明教养院过去一直以来对于境内特殊孩童的照顾，提供辅导学习成长环境，包括生活上的自理以及简单的工作记忆学习等等，希望社会大众都能一起关注境内各个社福团体，伸出援手，让善的循环持续下去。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